你的小故事，我的大新闻，欢迎收看 PEPPO 公民新闻报。宜兰员山乡深沟村有一项延续百年的拜拜，也就是拜伯的习俗。居民在尾牙这一天会准备丰盛的祭品，在堤防上祭拜，祈求平安，溪水不要泛滥。尾牙这一天是宜兰员山乡深沟村一年一度拜拜的日子。拜拜是深沟独有的祭典。相传在日治时代，有一年南洋溪暴涨，即将淹过堤防，村里几个头人赶快到堤防，跪在地上跟天地祈求，拜托天地众神帮忙。神奇的是，竟然风向改变，水慢慢退去。从此，每年在尾牙这一天，村民都会在堤防边拜拜，感谢一年来天地众神的保佑。三位安尼对，三位去拜，去三位啊，拜三种的神像，哦，拜三种的神像，就是一是，一位是拜天公，啊，一位是拜水神，啊，一位是拜咱的老大公好兄弟。拜伯的祭典为当地居民重视，因为堤防空间不大，分成三个区块，也准备了三只猪公祭拜。今年在深沟拜伯的祭典，也看到深沟国小的师长与家长带着五年级的同学来参加，让整个祭典更热闹。庶民生活啦，或者是说在地的文化，它可能就不在于 是什么，特别要去传承，而是说你维持啊，你哪讲持续的走。那小朋友来，或者是年轻人，或者是旁边的人来，我觉得这样看，其实是最重要的。敬天畏地是老祖先的生活智慧，拜拜不只是感谢天地众神保佑，也是要提醒我们要爱护环境，不要忽略大自然的威力。左眼失明，右眼视力只剩下 0.03 的林新伟，克服视力的障碍，在游泳的领域中不断苦练，游出了好成绩。他曾经在2010年帕运的游泳项目中勇夺四金，其中并且有三项打破亚洲深障的游泳纪录。24岁的林新伟天生视力就不好，在小学五年级却因为眼压过高，导致左眼血管爆裂，造成青光眼，因此失明。而右眼的视力也退化成只有 0.03。眼睛里面的一个器官，我停留在婴儿期，它并没有进入到我们出生之后所使用的器官上。那以前小时候就是有特别去专注看一些东西、写字这样，然后让它比较能够做一个稳定跟维持，甚至稍微更清晰，可以辨认东西这样。长大后就读五常国中以及启明学校，这些重点学校能补足林新伟在学习上的不足，提供他们放大的字体及课本。而林新伟小时候也曾患有气喘，为了强身健体，林新伟接受别人的建议开始接触游泳，而在他的夺金之路上也曾碰到困难过。视力这个状况来说的话，就是游泳池的灯光，那如果它的比较暗或是比较明，对一个视力不好的人来说，他比较难分辨，那就是慢慢的一次又一次的练，教练会在站在快到的旁边，那告诉我们说什么时候要翻，拍头点头，甚至带我们身体做那个转身的动作。在经过不断的训练之下，林新伟靠着毅力夺下了2010帕运游泳项目四金的成绩。